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堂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表姐，你睡了吗？表姐，表姐，谁？啊！不，有贼人！千神万圣，护我真灵；巨天猛兽，制服武兵；朱雀玄武，侍卫身形。先杀恶鬼，后斩夜光，急急如律令。当前形势危急，小人当权，我故据此联络八方，疏通关系，以备危难。表姐，此事非同小可，你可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破巢之下，岂有完卵？情非得已，则削草除根，将他们一网打尽，一个不留。谁在哪？表姐，我们还是换一个地方说话吧，隔墙有耳，此地不宜久留。也好。没想到这表姐居然包藏祸心，意图不轨。不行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花满楼的任人宰割、诱人欺凌，我得赶紧告诉花姐去。开门呐，花姐，大事不好了！怎么了？着火了？喂，花姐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在这睡觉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。敌人在暗处，我们在明处，此事棘手啊！花姐，说重点。你我萍水相逢，承蒙您照顾，我一直铭记于心，须臾不敢忘怀。说重点。花姐，我们花满楼出了一个奸人，这个奸人表面上看起来和蔼可亲，实则想方设法想置花死于死地。今晚不一叫我遇到，我第一时间就赶来通风报信告诉你了。你一定要早早做预防为上策呀。花姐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花姐，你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出去，门在那边。花姐，莫愁正直无恶，毫无私心，所言句句属实，如有半句虚言，天打雷劈。花姐，你万万不会想到，那个奸人，他居然会是谁？在没有掌握确凿的证据之前，我还不能把他的名字轻易的告诉你。但是我是特意来提醒你，你一定要加强防范，尤其是你身边最亲近的
的人。花姐，花姐，虽然我现在还不能把她的名字告诉你，但是你最近有没有觉得表姐有一点奇怪？李莫愁，我告诉你，世界只有两件事，一件事关你屁事，一件事关我屁事。哎呀，花姐，我所言句句是真的，你莫要掉以轻心嘛。其实我想说，那个想要对花四下手的人，他可能貌似也许确定无疑，他就是不要用。哎呀，柴大官人，你怎么好些日子没过来了呀？怎么了？想我啦？我跟你说，好啊，光天化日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图谋不轨，居然还暗地情报，胆子不小啊！柴大官人，喝酒。好嘞。哎，对不起，在下眼拙手笨，弄脏了您的衣服，您脱下来我帮您洗吧。没事不碍事哎，脱嘛！不脱，脱嘛！不脱，脱嘛！不脱。脱嘛！柴大官人，我们一步说话。好。何总，你有没有觉得最近李莫愁的内心很灼热，都开始直接撕客人的衣服了？看来下回做饭我辣应该少放一点，辣吃多了上火。五环，你比四环多。哎呀，姐姐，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做这些，还不赶紧寻思对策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呀，总之出大事儿了！建议在先不得不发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不能任人宰割，听凭指使。但是花四莫愁在，不叫贼人现猖狂。哎，我的衣架！现在不是过节衣架的时候，还是赶紧想对策吧。你啰啰嗦嗦半天，到底想说什么？哎，别烦我晒衣服呢，一会儿太阳下山了。哎呀，姐姐，我问你，你知道表姐的来历吗？她真实身份是什么？表姐？你是说秋玉的表姐啊？正是。她怎么了？这个表姐不寻常，我佩服她沉着机智，有胆量，敢在花姐面前说花枪。你不是一直都引她为知己，对她佩服的五体投地的吗？哎呀，此一时彼一时，你知道吗？这表姐的恃才狂放都是面子，怀恨侠仇、行迹可疑才是里子。这中间一定恶端丛生，阴谋无限。我是怕花四受其累，这表姐伪装得太好了，一般人根本就看不出来。就算是沉着机智、正义凛然的我，也差一点着了她的道。莫愁，你不就是昨晚打牌输了点碎银子给表姐吗？愿赌服输啊，用得着这么打击报复她吗？哎，你听我说呀！怎么都没有人听我说呢？莫愁啊，我相信你的话。真的，秋玉，我就知道整个花满楼就属你最有头脑了。连你也看出来表姐不简单，她藏得太深。你知道吗？她正在酝酿一场天大的阴谋，要将整个花四一网打尽。秋玉，你知道她的来历吗？她从哪里来？叫什么名字？要到哪里去？想要知道表姐的来历，首先你要知道我的来历，因为表姐她是我的表姐，她为我而来呀。对呀，
你是闽国人，表姐是你的表姐，那她也是闽国人。你真是太机智了，困扰我这么久的问题，你一下子就轻松的解决了，太棒了。可是莫愁，你看，牌线显示你师父听到了不该听到的消息哦。你算得太准了。秋雨，你知道吗？昨天半夜我在厨房偷听到神秘人和表姐的谈话，谈话的内容你要是听到了，一定会吓得双腿发抖。哦，他们说了些什么？他们商议不日要将花寺夷为平地，要将花满楼所有的人赶尽杀绝。不过秋雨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找到解决的方法的。莫愁啊，你昨天晚上是不是在招待上偷吃我烤的豆干啦？你连这个也能算出来？太厉害了吧！我不用占卜呀，因为昨天晚上我恰巧有在厨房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是不是烧烤味的，特别好吃呀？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爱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聚不散心呀。